好，我是医生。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是 Turbo Flow 的 TF64A1 的暴风龙卷风高速涡轮风机。我觉得很佩服我自己，刚刚那么长的名字我能记了下来。简单讲，它就是个暴风枪啊，超级大支的暴风枪，好不好？说真的，我们开箱过这么多支暴风枪，我们公司自己有进口暴风枪，每一支的定位其实都不太一样。像小支的呢，你就好携带，洗车啊，那个电脑吹一吹很方便。但是大支呢，就可以拿来洗车、洗房子、吹地下的落叶啊。像我们公司在1楼，常常会有那个灰尘的落叶啊。我用这一支超方便。你们看到这支长长黑黑的东西哦，这个风管超好用，你不用弯腰呢，就可以直接把地下的灰尘的落叶全部啪给它吹出去。真的超方便。那像洗车的时候，这支都也很好。后面我们会一一跟大家介绍。它的尺寸呢是在各位乡民非常熟悉的30公分少3公分，到之后是27公分乘以11乘以7。那重量的话大概是840克。其实我觉得它的设计的电池分配蛮平均的。像我们拿这种风枪的时候，你通常会是这样转来转去嘛。如果说你的重量呢全部在头上，你压起来会很重。那如果说全部在下面的话，会就是头重脚轻。所以它其实是蛮平衡的。我们看一下，其实它蛮平均的。所以说你在晃动它的时候，并不会觉得感到任何的压力。外壳的部分的话，就是 ABS 的材质，会比较耐摔一点点。敲在地上的时候，不用担心说它一次就碎裂掉。后面的话，这边是一块橡胶部分，稍微做一点止滑。设计上的话，安全也照顾到，前后的话它都会有个安全网，避免异物吸入。那记得在使用的时候，大家看一下，它那个风压非常强，它的风压非常的强。所以长头发的朋友要注意，就是你使用的时候，不要让你头发被吸进去。比较特别的是呢，它的开关在底部。一开始的时候想说，怎么按那个灯啊，就没有开，所以它直接给你那个实体按键。这个其实我觉得蛮加分的，因为有时候呢，那个长压按钮、长减按钮真的搞不太清楚。给你一个实际的开关，这样拉开的时候呢，有没有听到一个声音？有没有很熟悉？用过大疆的都知道，这个是空拍机开机的声音，但是音调有点不太一样。开机呢就很清楚就出来了，而且呢，它没有给你一个很俗烂的 LED 什么180什么，没有，它给你一个蛮漂亮的一个指示灯。像现在的话，就是一开机给你一个电量的指示，黄灯就是大概有个1、2、3、4、5、6格的3/6、4/4，烤下要出去，大概是这样多少？几趴？大概1、2、3、4、5、6，66%啦，是不是？66%。那操作的地方的话，开风机后就是3段风嘛。但是如果你想停下来的话，这边可以按关机，或者是打开之后呢，有风，好，这个地方长压，也可以关闭。短压就是灯，很亮。其实这个灯有时候大家有做个灯，可是很激烈，照不了。这个其实蛮亮的，我觉得大概跟 iPhone 的灯差不多亮，看得出来吗？觉得好像是比 iPhone 灯还要再更亮一些些。最大啦！怀疑我这是 iPhone 15 Pro Max 呢？你看我没有钱换17但是这已经调最大最亮了，没有错。风量的怎么设计就很简单，1、2、3，开始有点吵了，对不对？然后呢，风机开始往下压。你要想要 Turbo 的话呢，就把它长压。这个开始起气，有没有？这边开始倒数了，我先把它停一下。什么都听不到了，对不对？对，现在风机还是有个问题因为它是涡轮风扇，所以声音比较大。其实我发现一件事怎么用，你知道吗？你就买 AirPods Pro 2带着，然后开空压，超干净。好，第一段的话，其实这个风呢，这个声音带还蛮 OK 的。像我们会去露营或户外的时候，这个风量其实刚刚好，就放在大概1只手臂远的位置的话，我们来量一下它的风噪，大概就65，看到吗？大概65左右。所以我说开在第2档的话，它声费就会到大概78，我们是抓1只手的距离来看。如果是到最高档的时候呢，分贝接近88块9，最后是 Turbo 档，这96分贝就跟摩托车的翻载管、改装管的那个声音大概是差不多的。而且最低档的速度的话，它可以连续吹80分钟。那有人要说，我想推多点人的话，不担心，就把它放远点，然后开第2段，一直到最强那一段的话 ，Turbo 就吹6分钟。但是呢，因为我们之前卖过风扇，很知道说，如果这么大电流，这里面是个400毫安培的电池，如果你要在6分钟放完的话，它其实会有一些过热的风险，所以它就很贴心的会给你一个那像机器一样的倒数计时，有没有？这个超增压的风量的话，就是让你用大概30秒钟，结束之后让机器风机跟电池稍微冷却一下之后呢，才可以再继续使用，所以兼顾了实用跟安全。那配件的部分的话，盒装里面的话，它直接给你一个收纳袋。收纳袋里面除了说明书外，就是有个充电器。这个充电器的话，就是他们 DC 头。那 DC 头的话，快充的话，大概是花3个小时可以充饱电，在这个地方。
那比较可惜的是，另外附上的三个配件非常实用配件的话，你可能就是挑几个放进去而已，没办法全部通通塞进去，比较可惜。不然的话，我觉得盒子再大一点也是很不错。那身为一个家里有菜园的人呢，我爸常常试用各种风枪，他都跟我说，奇怪，一说你记得我们有2只，一个是牛逼，跟一个是那个 Booster 的那个风枪，Booster 风量比较大，可是呢，他比较喜欢那只牛逼。他说，因为牛逼的那只的风力呢比较集中，比较好吹落叶，所以其实集中呢跟接近地空气力学设计呢是在清洁的时候是最重要的东西。风压风量反而倒还好，因为他说另外那只的风是这样吹的，一直是这样吹的，所以呢 Turbo Flow 呢就研发了各种不同的配件给大家。像这一支呢叫做他们的增压飞机杯啊，不是，它整个很像飞机的里面的一个涡轮部分。它呢就是用这个空气力学的方式呢，让空气是直接集中在这个里面。大家看，据说呢直接能够提升大概10% 的风速。那我们装上去之后，也来看一下那个整个差异在哪个地方。120跟拿掉，差好多哦。原本没有装上去的时候呢，风压在这距离大概就是80左右。而且装上这个增压涡轮杯的时候，直接升到120。所以也就是他把那个风压直接灌着，大概加了，其实不止10% 哦，大概从75到125，对，算是多少？大家帮我算一下，然后剪辑师也帮我算一下。然后你可以很明显感受到那个风的感觉是，你看在这个地方这边是没有风的，但是风在这个地方，这边有风对不对？拉上去没了，这里有风了吧？这里没有哦，就是它变成是一条很直的，大概就这样子，一直出去，一直出去，真的蛮厉害，就是风可以变得很远嘛。比手吹到吗？有哈，但是我把它拔掉之后，弱很多，对，所以它这个整个的空气力学是，真的是有用。可以有效的把风压往中间集中，可以吹得更远。那像如果说我们吹落叶的时候怎么办呢？因为落叶之后这个也蛮好用的，但是毕竟它还是有个距离的消耗。我们看到路边阿北对不对？都是拿一个有没有？都是用这个东西对装上去。大家知道买这个东西呢，就是来吹落叶、吹水。然后呢，越接近这个吹风点的时候呢，它的效果就会最好。像我们在路上要吹落叶的时候，真的超好用。但是呢 ，Turbo Flow 他们想说，等一下吹落叶的时候呢，我们这样都是集中一个点，对不对？集中一个点的时候就这边吹走。我们想要一整片怎么办？没错，另外一个配件又来了，就是它。让它装上去之后呢，你在厕所里面，不管是整片的水，或者是整片的灰尘，它就会变成面，一整面的。因为你们觉得，这个造型长得很像一个东西。记不记得去到厕所，有些厕所那边地板是湿的时候，它都会放一台风机，然后风机的吹嘴就是长这样子啊。装上去后蛮好玩的，它那个风声变得很怪但是呢，它的确是把风压呢直接铺平在地上，整个吹出去所以说这3组的配件呢，我觉得呢是真的有在打扫的人在设计的，包含像你在骑车的时候有没有？像我们这样光这样吹的时候，其实还 OK， 但是说真的，如果你的车打蜡跟镀膜没有很厉害的时候，屋顶那个地方其实很难吹到。这时候呢，要么是靠增压风水，或者更简单，直接装上这个吹落叶头的，你就直接讲嘛，我就不相信整个车顶吹不到，整个那个挡风玻璃一定要很简单吹得到，真的很方便。那这几年我们使用 Turbo Flow 的 TF64A1 这一款机器的时候，发现它设计上其实真的蛮方便实用，而且很贴心。最喜欢的就是这些配件。虽然市面上出了不少的动力风枪，但是这是我第一次看到设计跟配件都这么的贴心、这么完善的人。想必这个设计师呢，一定在家里跟我一样是个奴工所以他们才能设计出这么贴心的产品。所以同级之中，它不仅定量大，而且使用非常强，配件非常的丰富之外呢，更重要的是，目前在折的集资价呢，只要71折，也就是2490元。所以说有需要的朋友的话，赶快到折这边去抢购咯。好了，以上就是我们帮 Turbo Flow TF64A1 的高速涡轮风扇做的开箱，希望你喜欢这样的内容。如果喜欢看到更多这样的内容的话，欢迎订阅我们频道。我是机器人专卖医生，我们下回见喽，拜拜。